传统的内埔宋江镇率先上场，紧接着全国第一个高中职宋江镇旗山农工和一手大学的宋江横操也轮番上阵，老将新秀齐聚一堂，共同为即将登场的2015高雄内门宋江镇提前暖身。比较欢迎，但作为一个也当来阮台湾，啊，食这个饭桌。 以斗阵你尬我为主题，诉求生活处处是功夫。首度举办宋江横操大赛，要将义正精神推广成全民运动。健康的这一些创新的一些宋江韵律操这个方向，那以及往下扎根，不只是高中组的参赛，有更多国中、国小的学生来参与，已经让这整个宋江镇成为高雄春天最重要的一件事情。 高雄内门宋江镇将在28号盛大开幕。今年活动创意连连，除了首次有高中职生投入阵头大赛，还有全民功夫操大赛，以及罗汉门迎佛祖绕境和四大喜半桌团队等，都将让这场年度盛会更有看头。 2015高雄内门宋江镇，记者高雄综合报道。